因为大家都知道，现在全球的新冠疫情导致了全球经济的萎靡不振，在这样一个情况下，进博会我认为对全世界是一个极大的提振，一个信心方面的一个振奋。那么中国是全世界的第2大进口国，那么中国的这样一个进口，不仅帮助了中国的企业，也帮助了全球的企业。那么我认为另外一个意义在于，进博会实际上是向全球的一个国家邀请什么呢？各国的企业、各个国家一起来参与全球合作的这样一个平台。任何的贸易活动、投资活动都是双向的。虽然我们叫它进博会，但是它实际上呢，会使得中国跟世界这样一个沟通、经济联系打开了。所以在这样一个新冠疫情非常严峻的情况下，中国有这样一个进博会，我觉得它的意义特别振奋。就像一个家庭或者是一个社区，它有一些流行病或者是一些不好的征兆，但是突然有一个新的事物出来的时候，它对人们的振奋是非常非常巨大的。所以我认为它是一个强心针。